柠檬茶是吧？很好喝嘛，酸酸甜甜的哈。是配乐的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热量表。喝一口，先喝完再喝一口。柠檬茶是吧？你们那一杯就已经有350到500卡了。OK。女生一天要几卡？大概1200嘛，一杯就已经去掉快一半。其他都不吃了，其他都不吃了。饼干以你们的喜好怎么可以不吃？来，我们看天使蛋糕，刚刚很 Q 弹吧？那一块哦，就是我们放8寸啊，那一小块就是1/8嘛，就是160。但是听起来很轻的感觉，但是天使蛋糕已经比一般蛋糕轻哎，不要跑10分钟爽了。你看2碗白蛋糕，对，蛋糕的胡椒饼一片吗？一片就已经50卡了。天哪！我黄不啷当进来，我已经有600卡。我一个天使蛋糕，一片胡椒饼，一片那个牛轧。这牛轧糖在70卡。这3个就刚刚一片。我要跑1个小时。快走1个小时，再消耗200多卡的热量。所以我今天带来一个呢比较健康一点点，你们真的可以尽量吃。下午茶吗？下午茶也会有幸福感吗？也会有幸福感，而且还有饱足感。真的吗？而且不会胖。真的。重点它是奶昔，你有个水甜肥对不对？甜。先喝看看。好，卖光了。先喝，我还要拿一个牌子出来说热量多高。对，你有没有看到它热量都帮你标在上面，一包才94卡。这么少，奶昔一包就是可以泡1杯。然后呢，它有3种口味，有抹茶、有可可，还有草莓，都是女生喜欢的。我喜欢抹茶，而且呢，抹茶，希望你喜欢抹茶啊，我知道了啊，这个。那一般的时候，你可以像新梅姐这样子，我先用热水，大概150cc 就先把它摇匀。然后因为现在夏天嘛，下午茶我相信你们都想要喝比较清凉的，对不对？你就可以准备冰块。然后因为新梅姐想要喝温的，所以我只要帮你加1-2颗就好了，它就不会那么烫。我看你加4颗，因为太烫了。对，因为有点烫。很浓哎，很浓，真的是奶昔的口感，而且因为它里面有蒟蒻，所以它吃起来口感很特别。所以你喝的时候，你就会觉得好像喝进去有饱足感，开始有饱足感，因为它的蒟蒻是一个特别的蒟蒻，叫保鲜蒟蒻。所以绿茶，它抹茶里面也有蒟蒻。它的草莓里面也有，但是呢，它这个你当代餐的时候，很多人呢会怕说你营养会失衡，就是你都只有喝这个，好像只有一种营养。对。但是这个你放心，因为它里面除了我们说的那个蒟蒻增加饱足感之外，它还有高蛋白，还有维生素跟矿物质，所以呢，你喝这个就等于说你的5种营养素它大概就已经均衡了，你就不会缺少某一种营养素。然后喝了之后呢，它的那个蒟蒻啊，因为吸水力很强嘛，你喝1杯，它可以增加大概它4倍体积的一个量，所以你喝进去你就会觉得很饱。就下午茶来这样1杯也才90卡，对，它94卡，所以你就不会想要再吃别的东西啦。其实应该是这么说，像它一包，比如说我刚刚是泡150cc，它就很像奶昔的口感，可是我把它加到300cc的时候，它就很像茶，就是奶茶的口感。对，所以你可以随自己的喜好增加你的浓稠度。那你想要一次把它喝完呢？你想要就是一喝完就好像很饱，那你就把它当奶昔来喝。对，我觉得像这种东西就很好，可是我觉得它基本上取代1天的1餐。对，你看1餐3餐就我觉得多了点。对啊，尤其是晚餐。但是呢，再介绍你另外一个，让你吃东西的时候帮你解油去腻。好哎，就是这个。那你应该先给我们吃这没有，因为它老师的意思说这选择很多啊。就是你当吃那些下午茶的时候啊，什么胡椒饼啊、天使蛋糕啊，还有圈圈叉叉饼嘛，你只要再加这一杯时事茶就好了。一起配的吗？对，你就是一边吃那个一边喝这个茶，你们的旁边应该也有。这个就是这个麦茶的味道，对，像麦茶对不对？它里面呢，因为有玉米须还有绿茶，所以呢，它当你喝进去的时候，就帮我们刚刚吃的那一些热量，帮你做一个瓦解，就马上的分解，马上就可以了吗？对，就是那我们喝很多可以吗？一天1包就好了。因为呢，它里面呢
啊，还有一些帮助你肠胃蠕动，所以它会有一点点让你排的比较顺畅。女生又更可以喝，因为可以排宿便。对，排的比较顺畅，所以呢，你就一天看你自己的需要。如果你发现你那一天晚上啊可能有大餐啊，请记得把它带在身上。边吃边喝，你可以边吃边喝，然后你可以吃完之后直接把它喝下去。边吃边喝蛮好的，也不错。而且因为它的绿茶的萃取，它会让你在那个喝的时候啊，就把你刚刚比如说你吃那个鸡腿，那个油腻感就马上消解掉。真的，它超清你就不会觉得很油，好味。而且这里面它各有14种的维生素、矿物质跟纤维素。然后这个主要就是让你去油解腻的，而且它味道很好喝，对不对？对，就是像一般无糖的奶茶，它是清香，清香的，对。然后好喝，因为一般的那种去油解腻茶，它喝起来会苦苦的、涩涩的，可是这个不会。如果姐妹来家里，然后你端出这个茶，大家应该会很爱你。真的，我觉得，然后再一点点心，然后再水果，然后这个茶话都好多，话都很多，对不对？平常都没话讲。这随时可以买到，这个药妆店就有卖的。对，这茶真好喝耶。是热水冲吗？还是直接？你可以热水冲，那如果你想喝冰的，你就冲完之后加冰块。对，了解了。好啦，喝杯好不容易这个周一到周五解决了，对不对？周末来了，又要约去上。